大家好，这里是火星的花园。今天呢非常简单，就是绣球的花后修剪，但是视频可能会很长，因为里面我找了很多很多我在绣球修剪的时候遇到的问题，我觉得大家应该都会遇到。今天呢就是非常非常详细的，就是还请大家耐心的看完今天的视频。首先第一种呢，就像这样子的一盆，上面有花，然后旁边呢也有新发出来的这种没有花的枝条。我们在修剪的时候呢，就是开完花的绣球，从上往下看，一般花下面的第一对叶子都是没有芽点的。从上往下看，有的情况第二对叶子也是没有芽点的，有时候会有芽点。我们刚开始修剪的时候呢，就在有芽点的上方修剪掉。修剪完了之后呢，大家会发现像这一根就会比较高，旁边的有几根就会比较矮。像这种情况，我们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些需求，比如说你想要这一棵长得很高的话，那就像这样子留的比较高就行了。但是如果呢，就是你想这盆植株整体都矮矮的、壮壮的，然后后期开花不倒伏的话，大家可以把整体的高度再往下放一点。然后像这一根枝条的话，大家呢就可以再向下修剪掉。因为再往下的叶子都是有芽点的，我们只需要把高度放矮就行了。然后旁边这一根很高的呢，我们也把它剪矮。像旁边两根没有花的枝条呢，我们也是要统一去做一个修剪的，然后它们的高度和其他的枝条高度呢要基本一致。这样子修剪完了之后呢，高度基本一致，它们在发芽的时候也是能够基本一致的去把芽点发出来，到时候长出来的高度呢也是一致的高度。如果大家在修剪的时候遇到这个芽点像这个样子长成了小叶子的情况，然后如果它又是稍微矮一点的话，我们会像这样子修剪，修剪完了之后它会是这种情况。像这种呢，就建议大家把这两对就是已经发出来的像这样子小叶子的芽点给它修剪掉，留下面的这种正常的芽点。我们可以看一下旁边这里有一盆，我是把这两对小叶子给它留着的。像这种情况呢，它是这两个芽一般都是不会发出来，而是下面两个正常的芽点会发出来。可以看它都已经发出来长得很高了，就是大家可以留了呢，这两对大叶子可以进行光合作用给它制造养分，但是呢也可以不用留，因为你把这两个留了它也不会发芽，所以我们其实是可以剪掉的。或者你等它下面的芽发出来长得很长了之后再把这对叶子剪掉也行。第二种情况呢，就是像这一盆一样有这种老枝条，而且老枝条上面这些芽点都没有萌发，它只最顶上的原来的那个顶芽萌发了，萌发了之后呢就开花了。像这种情况，我们大家如果按刚才的那样子去修剪的话，剪到这个位置，就是剪到这个位置的话，它会非常的高，然后呢到时候长出来的枝条会更高，它会倒伏嘛。像这种情况呢，就有很多花友说我能不能一下子剪到这个地方，这样子剪完了之后一片叶子都没有，其实是可以的。但是呢大家这样子去操作的时候，一定要保证这个盆土不是刚浇透水的状态，一定要是你浇了水之后过了两天它半干的那种状态。因为你这样子剪完了之后，它没有叶子去进行蒸腾作用，就是说那个水分没有地方去蒸发，它就会在这个枝条的顶端一直向外上流，流这个汁水，汁水流得多，它很有可能就把这个芽点给浸泡死掉了。还有一个呢，就是土特别的湿，这个根呢就非常容易闷烂，所以大家在剪的时候，土一定要是半干的状态。像这个样子剪完了之后呢，它是会发芽的。然后我这边有一盆可以给大家看，这一盆呢都是修剪过后大概五六天的样子吧，因为我们也扦插没多久，它这些芽点就已经鼓了，萌发了。其实旁边有好多都是剪秃了的，像这个，所以大家可以放心的去剪，但是剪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盆土不要太湿了，而且剪完了之后呢也不要去淋雨，放到光照稍微好一点的地方去给它进行养护。看到它像这样子萌芽了，如果盆土干透了的话，大家浇水呢也是要只浇一点点，千万不要浇透。等到它的叶子萌发，像这一盆吧，
已经长出来像有这么大的芽这么大的叶子了之后，再去说给它浇透水去养护。还有一种就是像这样子的老枝条特别细软，之前留着是因为它顶端会开花，虽然花比较小但是也很漂亮。像这种我们在剪的时候，这样子特别细的老枝条或者新发出来的像这种超级细的枝条，我们是可以全部剪掉的，从它最底下的位置剪，要留大概1公分左右高，不要贴着这个根部剪，要留一点。或者呢还有一种就是我们稍微的留这样大概5公分的长度，用这样子的一根铁丝，或者大家有发卡的话就是用那种细一点发卡把它这样子摁下去，这样子然后再用一点点土把它埋起来，埋起来了之后呢，它这一根枝条会长出来很多新的根系，像这样子枝条上面也有芽点，它长了新根系之后就相当于是重新扦插，重新的一棵绣球苗，它这样子萌发出来的芽点是会很粗壮的，这样子的枝条也可以都给它横拉然后压枝。我们可以看旁边这一根枝条，就是之前我压的枝，它这个地方已经长根了，已经现在应该能看到了吧，这个地方已经长了新根，然后呢也冒出来了一根很粗的笋出来。第四种情况呢，就像这一颗，这是去年冬天的老枝条，老枝条上面骨的芽点到春天了之后呢都能够萌发出来成一根粗壮的枝条，然后顶端呢都是带花苞的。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就是从花上面向下数看到有芽点的那一对叶子给它修剪，就是常规修剪。修剪完了之后就是像这个样子，如果在枝条最顶端的你修剪完了之后就会特别高，枝条在下面的修剪完了之后呢就有的会特别矮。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可以去找一个适合的高度，像旁边这一根枝条它的高度就差不多，然后发出来的那根枝条再向上长的话也不会显得特别高，也不会容易倒伏，所以呢我们就可以以这一个枝条的高度为参照，把其他高的枝条都修剪掉，修剪完了之后呢大概就是像这样子的一个，最后是像这样子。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像这样子一根杆子上面最底下的骨的芽点萌发了，然后中间的有一些芽点没有萌发，然后它最顶端的芽点萌发，然后我们修剪完之后可能是像这个样子。像这种情况呢，这一根枝条上面最顶端的特别高，所以像这种我们可以按照矮的从这个位置给它修剪，修剪完了之后就是这样子。大家可以看像它中间这些还是有一些芽点在的，像这种情况呢这个部位的芽点到后期也是能够萌发的，就和旁边这种新枝条上面的芽点大致是同一个时间萌发，然后到时候它们高度也是一致的。今天的修剪呢就到这里了，如果我再遇到其他的长势的绣球的话，我再给大家分享关于它的修剪视频。觉得这期视频有用就点赞关注转发吧，拜拜。